要想吃鸡强，米稀加点糖。大家好，我是带你吃鸡的米稀糖。雨林资源点很多，而且人都特别多。今天就给大家说一个人少又肥的地方——榕树林。榕树林是一个四周高、中间低的资源点，周边较高的地势。榕树林就是雨林地图的初始地点了，里面各种武器装备物资遍布，资源以露天方式摆放，让玩家们轻松地搜索物资。榕树林是盆地结构，周围的地势偏高，很容易的就可以看见里边，所以在这里搜索的时候一定要快，采用速进速退战略，可以大大缩短武装自己的时间。首先直接降落在榕树林中心区域，快速搜索物资枪械，然后转移到榕树林地区的周边高地，利用居高临下的优势，利用好榕树林周边制高点的瞭望塔，观察敌人的动向，以便击杀敌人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资讯，关注米稀糖，吃鸡有点强。最后祝大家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鸡哦！